那我们跟申总监一起来做研究，好像讨论金融股，大家也觉得啊没什么啊哈。但是今天3位会有共同的一个研究，但是金融股其实还是有一些分类，或者说金融股的投资美感。当然啦，其实我们最主要还是要看这个获利的一些表现嘛。我觉得2021年的金融股，其实它会从2020年这种大家有点被嫌弃的这个族群，其实一直翻身到2021年展开这样。今年不错，涨很多。对，真的，去年的年底的时候啊，我一直在告诉大家，金融股是越跌越美丽，要给大家信心，越跌越美丽，真的值得考验。可以去翻以前的 YouTube 来看，因为先前金融股几乎每一档除完息之后都贴息，对啊，真的。但是我给大家说，越跌越美丽，不要害怕，金融股它一定会创造富贵稳中求的条件。是的。那当然，2021年金融股展开了一波非常好的一个行情嘛，最大的关键就是在于他们的获利真的都是爆棚哦，我是用爆棚来，不受疫情影响，你还是要跟他打交道哦。对啊，像富邦金前11月 EPS 已经来到12.21了，所以如果以70几块股价来看，本益比几倍哇，真的5、6倍而已。那国泰金前11月的 EPS 是9.95，那以它不到60元的股价来看，本益比也几倍，10月才6倍而已，对啊，真的是非常修够短哇。那中信金前11月已经缴出2.61了，所以本益比大概10倍。那元大金前11月是缴出2.74，那开发金前11月是缴出2.23。那今天外资应该是蛮积极在加码，开发金是应该看中它接下来合并中售的一些题材。那星光金今年也是咸鱼翻身哦，以前这些以寿险为主体的金控啊，星光金一定是排名最后，因为它在操作上一直以来在股票的操作或者是它一些资产的一些其他的布局啊，不知道为什么常常会踩雷，对啊，所以造成它的一些获利的表现都转运嘛。对，今年很明显，它就股价上就有转运了，尤其在下半年的时候转运的蛮快的。那它前11月的 EPS 也缴出1.72元，那所以以它的股价来看的话，本益比大概也不到10倍嘛，大概也是7、8倍。那台新金前11月的 EPS 是1.61。所以本益比大概也在已经来到10几倍了，所以很明显看到以寿险为主体的大概本益比大概都在10倍以下。然后如果接下来下一页开始就是以银行为主体的了，那其实本益比就相对较高一点。那像兆丰金前11月是缴出1.73，那兆丰今年的股价真的是不涨停，但是却涨不停的一直涨上去，对吧？那本益比大概在15、6倍。那第一金前11月 EPS 是1.44。然后玉山金前11月份的 EPS 是1.42，和库金是1.4，永丰金是1.34，华南金是1.25，那国票金是1.22元。所以我觉得今年的寿险的比较厉害哦，但是股价却比较不会那么会涨。其实也涨不少了啦。你看富邦金跟国泰金过去1年应该也涨了40%、50%，也很厉害了，对了。以这么大的股本来讲，其实应该算是蛮不容易的事的。那这个是2021年是金融股惊喜的一年嘛？但是我一开始不有提到吗？金融股2022年会不会变成惊吓？这个不是我讲的哦，这个是因为我看到前阵子我看到一个新闻啊。法包这个保发中心，它市井金融股会有3大变数。那这个我想说，赶快跟我们解读吧！好多这种纯股族都抱着金融股啊。而且这个举例来说，这个保发中心的董事长桂先龙，他在12月1号嘛，前不久之前才预估今年的寿险业的税后净利可望突破4000亿元，这个创了历史新高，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但是到2022年，就是明年啊。因为有通膨的问题，因为有升息的问题，因为有股票可能会出现剧烈变动的一些问题等这3大变数啊，恐让获利寿险业的获利只剩下1000亿元，哇，今年4000亿，明年剩1000亿，吓死人！这个数字的变化真的是非常的一些剧烈了。那如果真的出现这样的状况的话，就会退回去到几乎2019年的获利表现。那我这边2019年国内的寿险业的税后净利是1490亿，然后2020年的时候是2079亿，那今年应该是会突破4000亿嘛。那刚才所提到的这位保发中心的这董事长，他认为明年会退到1000亿。如果这个一退到1000亿的话，那我们刚才第一页看到那些寿险公司今年前11月份那些爆棚的获利表现，
要缩3%呢，哇，吓死人了！缩3%，哇，那真的还假的？有这么夸张吗？对啊。然后除了它税后净利为什么会衰退？这么多，主要有几个原因。第一个，保费的收入会衰退。那国内现在目前的寿险业者，你去问国泰人寿啊，问星光人寿啊，他们都觉得2022年的保费应该还不错，还是持续的乐观。但是保发中心却估计可能会衰退8%到18%。哇，保费是他们的收入的来源嘛，所以如果收入来源现金流降低了，那当然会影响到他们本业的一些获利，所以这是第一大的冲击。那第二大的冲击，当然新台币还在强棍嘛。那因为国内的寿险业者有非常多海外的部位，那海外的部位资产越多啊，当台币升值的时候，就会有汇兑上的损失。那其实有统计过，大概每升值1%，将会影响380亿元的一些因为你必须得去提高你的避险的成本，所以就会减少380亿。那除了这个，所以这新台币的第二变数嘛。那第三变数就是股票的，这个也很重要啊，也很重要，因为我们国内的寿险业只投资国内的股票大概是2.6兆嘛。那升息应该可能刚才有说，可能明年3月份。就可能就会开始出现升息的状况嘛。那升息这件事情对台股来讲，我认为长期来讲是应该说对台股的影响是短空长多，因为台股算是全球少数市场中，其实美国在升息，我们还是可以逆势成长的。但是长期拉起来是逆势成长，但是如果压缩到升息前啊，可能或者是升息前后啊，那还是会有压力哦。所以这个压力不用太多啦，只要可能波动个10%，哇，那这个未实现的这个寿险业的利益就会蒸发2600亿。所以金融贵公子充满了挑战哎。对啊，充满的一个蛮大，这是看到的嘛。所以我们在看，因为很多人都在好奇说，寿险公司的本益比都这么低，是不是太委屈了？其实很多时候法人会把不只看2021年的获利，大家还会看2022年的获利，所以大家预留一些它获利衰退之后，那股价还要在合理的价位嘛。那刚好有提到说，为什么升息这件事情啊，其实对股票的波动会很大。其实不只对股票波动很大，对债券价格的波动也会很大。是的，像寿险公司他们的部位啊，最大部位并不在股票，股票其实只有一小部分哦，真正大部分是在债券市场。当然，国内寿险公司很喜欢去买不动产。那其实长期以来啊，债券的价格啊，跟利率啊，它是呈现所谓的跷跷板的效应。所谓的跷跷板是如果债券应该说利率走低，债券价格就会走升。那像今年利率非常低嘛，所以债券价格就走升，股票价格就走升，所以就造成了寿险公司有非常多庞大的资本利的获利。但是明年债券应该说利率已经没办法走低了，明年将会开始出现上升的这样子的一个趋势。当它出现上升的一个方向的时候啊，那债券价格就有可能会出现比较大的下跌的压力哦。所以如果债券价格下跌，那寿险公司有这么多的债券的话，那它自然而然就会有一些挑战要去面对了。那除了债券之外，那股票也是会有影响到。那为什么利率的走低走跌，走升跟走跌会影响到价格的波动？这个最主要是这个是财报分析里面所计算出来的。因为所有任何一个商品，它都可以透过未来现金流量去折现出它合理的企业价值、合理的这些商品的价值。那举例来说，当无风险利率在0.25的时候，然后如果有一家公司它的每股 EPS 是赚10块钱，那它如果在5%的风险贴水的情况之下，它的合理的企业价大概是122块。但是，一旦如果升息到2%，获利一模一样，但是从财报里面所计算出它合理的企业价值就会从122降到105。就这家公司什么都没有变，单纯是利率出现变化，它的价格就从122跌到105。这就是为什么大家会担心升息这件事情对资本市场金融上的压力，就在于它会影响到企业价值的评价，普遍都会出现往下跌的一个状况。OK， 好，所以呢，2022到底是惊喜还是惊吓？
投资朋友对我们金融股的投资是不是也有点压力来了？免惊啦！哎呦，真的，这今天只是先把这个最坏的状况讲到前面，他们可能会遇到的这个情境的一个部分做这样的一个分析。但是会不会这样子？其实我们下一阶段会给大家一点信心。好，那我们8成的核心持股当中，金融股一直是很久不变的哦。对啊，它像今年以来，它的获利会碾压女股神，是除了他买了很多的检讨，对啊，OK， 很重要，他买了美国运通嘛，买的是美国银行。我们8成也这么做啊。对啊，好，我们留在下一阶段回来，把时间交给题材王子微良。